塞系列第二集，挑战的是谁呢？小胖。各位好，我是胖达。哎呀，我才是胖达，你个冒牌货。我才是胖达。胖达二号。还二号嘞。请问一下，你钓虾钓很久了吗？将近一年。比我们资深呢。对啊，完蛋。那为什么会喜欢钓虾呢？因为之前我爸常常带我来这间钓虾场钓虾，然后我就不知道为什么，有一天我就觉得钓虾不错，然后我就开始有那个钓虾的梦想。那目前钓最好是多长时间？三个小时三间。我们没钓过那么多，我这都只有两斤哎，完蛋了，完蛋了。所以今天的惩罚是什么？丝袜套头。是啊，你要带丝袜来。套老爬。啊，不行啊，他不能受罚，之后我会被受罚。他惩罚就是惩罚我。好哦，那我们准备开单，是吗？对。你们都准备好了。对。好哦，那准备开单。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老爬小豚酱，这次多送两个。钓虾网要给观众朋友，那要如何得到呢？在影片上方的连结里面留言留出八个关键字，我们将在2月11号农历除夕当天抽出4位幸运的观众朋友，要把网址送给大家哟。这只是什么干？盐刃。盐刃。对。哦。还有它其他装备。那你今天用的杆子是金光闪闪，对吧？对，闪爆你的眼睛。哎呀，爆我的眼干嘛？暴龙不好吗？哦。丝袜套头是它的，它要死你，告诉你。告诉你，这个绝对钓不到，绝对钓不到。那你今天用的是长短钩？对啊，长短钩。可以让我们看一下吗？之前有玩一年天平啊，但是这不舒服。不舒服、哦。对。感觉打起来没有这个的实在。你今天用的饵是？丝木鱼场。丝木鱼场。对。自己酿的吗？还是买的？这才是我爸用的。很新。很新哦。新到你会臭。是闻一口可能就会吐出来之类的吗？对，好，准备下竿哦。下。今天拿什么装备啊？我今天拿的是鲁小小。哦，鲁小小哦。然后搭配乌牛仔。是啊、哦。3.5分。那你今天用的饵是？海瓜子的特制牛肉饵。是海瓜子的猪肉饵啦。说话说的讯号来了，哇，放枪！好、哦，老爬讯号来喽。继续放枪。哦，有喽有喽，双钩没有。东西呢？偷走了，在网里面。哦，第二只起来了。哦，屁股虾。哎，说着说着，老牌要撞一只了，很重哦。双钩，你刚刚是什么动作？感觉今天两个都不正常。通，又双钩，两次双钩。小胖了。哦。哇，哦，小胖这一只很大只哦。
哎呦，没的。放枪！小邦一直在念咒语，说放枪，放枪，放枪。还真放枪！哎呀！放枪！我只你要帮我啊！我今天用的是你的鹅哎！哦，中了！这时候小胖用出了奇招，为了钓墙脚下的虾子，都跑走了，被小胖吓跑了。我上来了，下去。本来下去了，他又浮上来了。空枪，当中不知道。哇，小胖空枪。哇，小胖，他的脸垮掉了。小胖怎么办？你现在真的很紧张。哎呦，小胖现在讯号很少，你觉得是因为虾子太冷躲起来吗？因为我太帅了。小胖讯号又来，哦，一拉就有。你对你今天一直放枪的感觉是如何？我太厉害了，他们都看到我，哇，太帅了，还是不要吃他的。小猫比较可怜，所以他才吃他的。那要不然他怎么能两只双钩？那就是因为他比较弱，那我弱强。小猫，你刚刚在干嘛？鸭子快来！你以为是中哥？哦，中了！所以他们谁会先起呢？两个讯号都来了。小胖的拉起一只，老爬放枪。哦，中了！回追中，哎，直接脱钩，连续出，哦，又中了！哈哈哈哦，老爬那么久，终于又送一只了，放虾了，在整个池的正中间。老爬你在干嘛？要往中间前进啊！两个钓到都站起来了。双钩孩子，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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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哇，一只上来了！哎，收单了，收单了！啊，好了，收单了，收单了，我来收单子了。结束啦！完蛋了，完蛋了！哇，我还在跑跳！哈哈哈！换有人不敢玩，准备要来去死下子。对呀、啊。先刷装备再说。对。感觉好像势均力敌耶，因为你有一阵子都没拉下，都他在拉。对。完蛋了，我觉得很害怕。我比较害怕吧，好像是我被套。这不是说嘛，那一只说过，我不了了。哇，
会抱怨的。好了，来去数虾子啦。走。没有，是我的。哎，不要搞错了。走啊，我们来去那个水槽算一下虾子吧。来，先数。空的哦。空的哦。小胖子遇到了一只，老爸先数哦，1、2、3、4，不要，6、7、8，16、17，10只，然后换小胖的算他的啦，来，小胖的，可是空的。那天我输了，回家。来吧，你拿。我要找一只软壳的，你知道吗？我不要了，还有。1、10、2、哇，100、300、400、500，哎，软壳没了。掉完了，我应该准备。你拿着什么？刑具。刑具吗？对啊。你们要惩罚啊！我是路人甲，再见。得罪了方丈，还想跑，没那么容易。这个套完之后，他就可以带回去玩了。这是他的。大家玩这干嘛？然后这是他的奖品。哎、欸，用一次就好，你还想给其他人用吗？难道你想给阿神用吗？没有啦。不过可以给海瓜子用。海瓜子应该会崩溃吧？海瓜子会哭。我做了给你，就给我套这个。老爬执行套头仪式。我们碍于那个不让太多人看见，所以呢，我们从那个钓虾场走出来到外面，因为人蛮多的。一个人的，因为这次实在是。我不用说了啊！来吧，小胖，别这样。来吧，小胖，我帮你轻松一点。别自己钻进来。好，我自己套，自己套。等一下。来，要看这边，要看这边。来，请打开你的手，1、2、3，小心。耶！还好没有变形啊，没有，还要等我们拉起来。很紧。哦，你先把那个。你那个没有先拿起口罩，我都死掉了。口罩处理完成。1、2、3，往上拉，小胖微蹲一下好了，微蹲。老爬实在太矮了。Hello， 拉起。Hello， 你们吃饭。啊！谢谢光临，谢谢小胖，没脸见人，看他帅气，不见了。好啦，我们惩罚结束啦。我就觉得这玩的什么？他当初很有勇气哦，很有勇气啊！我都把规则跟他说 ，OK， 没问题。那接下来是阿胜吗？阿胜，我们在呼唤你了哦。对啊，完蛋了，我不知道你是谁。对啊，完蛋了，我不知道你是谁。哈哈哈哈哈！现在是套丝袜了，不是我，是你。破音了。好啦，今天钓有没有什么？觉得钓没虾。我虾都被他吃走了，被他那个饵一直带走哦，海瓜子害的。我记住了。但他号很多哦，只是都没打起来，可惜了一点。对啊，不然他的号全部打起来的话，可是比你更多只呢。我也这么觉得。钓虾还是
七成靠运气，三成实力。嗯，对啊，可能我今天就是，你以为你是马云哦？运气好一点，运气好一点。好啦，那如果有兴趣参加绕赛钓虾的网友们，记得在脸书粉丝团公告底下留言哦。那喜欢我们的影片，记得订阅频道，分享我们的影片，再加入脸书社团哦。那小胖跟大家说拜拜吧，拜拜，再见喽，各位。